管家八十载，杨红须发白，寿堂一声报，夫人、少夫人，老管家，稀客到府来，拿过来了。今有焦廷贵、孟怀元两个娃娃，打从三关回来了。二位先知到了，这换通报什么？快快有请。哦，是是是是是。有请啊，待我报与太君知道。夫人嫂嫂在哪里？夫人嫂嫂在。夫人嫂嫂。啊！你二人为何身穿素服，面带愁容？朕莫非宗保他？太君吩咐，请焦蒙二将一同入席呀、啊。知道了。且不过是常态，喜欢爱。
元帅巡过在疆场，恩人华堂尽受我伤。身驰千里肝肠断，请太君旨意。
下素衣裳，含泪进天堂。二过折酒，孙儿等叩见太君。罢了，见过众家伯母婶娘。是，参见众家伯母婶娘。上礼谢座，谢座。快远廷贵，你二人不在三观，回来作甚？我二人，二人是为宗保守臣而来。宗保大怒，君无繁忙，特命我二人回府与太君叩头。哎，二位叔父，你们给我父帅带来寿礼了吗？这寿礼，这寿礼我已在前厅摆好。是啊，文光。还不与太祖母敬酒。哎，祝太祖母再活100岁，长生不老。祝太君长生不老。文光，你教我二位叔父与你父患难世交，理当先敬他二人一杯啊。哎，二位叔父，来来来，您来您来。阿二位贤侄，风尘劳碌，就至此一杯吧。好，只此一杯。
亲回房歇息。哎，来，我跟你扶他回去。可是真的醉了，怕是真的。他莫非有什么心事在怀？不会，不会的。你听贵，这两个娃娃平日最喜饮酒，近日又是纵跑，无事守城，反而这样推三推四，你又从中阻拦，分明有难言之隐。莫非这三关之上？啊，太君，这三关之上，我有什么？哦，吾有什么？廷贵吃醉了，快趁他下面歇息。且慢，叫孟二将，你二人不在三关，到底回来作甚？他们乃是为娘未曾问你。廷贵，哎，近前讲话。这还不快来？他。我来问你，你二人不在三关，到底回来作甚？我二人是为元帅受我臣而来。我再来问你，宗保他在三关可好？太君放心，元帅安泰。哼，听怪在你讲三观可好？元帅安泰，你二人此番进京，可是宗保亲自差遣？真是元帅亲自差遣，可有家书前来？并无家书。旧家书临行之时，他又是怎样嘱咐于你？朕讲，他临终之时，多好，廷贵在。强元帅呀，他怎么样？他讲他未言过。
求美，看大悲。此后，母亲保重。真傻。而无时守臣，为国尽忠，竟然不在。你不愧是杨门的好后代，你对得起列祖列宗、二父二母。你是祖母的好孙孙，你要痛饮一杯。太岁母，我要与父帅报仇。太岁，父兵兵将上帝报仇。尔等稍安勿躁，文广太祖母自有道理，叫孟二将速将此事报与圣上知道。遵命。安排灵堂祭奠王阿林。国仇家恨终当报，不灭敌寇恨怎消。上殿有何奔奏？臣妾万岁，大事不好了。何事惊慌？西夏王新兵犯境，杨元帅为国身亡。啊！叫孟将搬兵求救，请万岁早做支仗。哎呀！
倘若则宾常趋近，只恐难得一报边境。不想则宾如此猖獗，而亲速速提过决策。臣妻万岁，我朝连连征战，兵未将寡，府库空虚，纵然再战未必取胜，一臣之见，不日暂时求和，以报万全。这哎呀万岁呀，苟且偷安乃无国之道，万岁使不得。一亲之见呢？一臣之见，速发大兵，边关加威。这个臣妻万岁，日今则兵锐气方张，难于离地，倘若一败再败，大局不可收拾矣。啊，叩天官，谋国之道，持重为师啊。王大人，日今边关告急，你不思破敌之策，凡倡议求和，还是什么持重二字？依我看来，又是饮鸩止渴。啊，我看你呀，无非是纸上谈兵。你目光短浅。哎呀，你不顾大局呀！你不顾大局，我不顾大局，你不顾大局，慢来慢来。二亲不必争论，口亲提过传之，看看满朝文武，可有人愿挂帅持臣？臣临呐旨。万岁，传旨一毕，满朝文武无人应承。唉，如此看来，也只好是求和的了。是啊，是啊，且慢，
万岁不必惊慌，臣保一家可以挂帅出征破敌。但不知是哪一家呢？就是那杨门之将。哎呀呀呀呀！日今杨家一门孤寡，老的老了，小的还小，怎忍担此重任呐？不然不然，杨家虽然一门孤寡，是太君老谋深算。不错，老太君呐、啊，比我还年长30岁呢。穆桂英不让当年。哎呀，眼前再有天门阵呐、啊，只恐他也无能为力了啊。是啊，杨门女将退隐已久，非比当年。依古看来，也只好是求和才是啊。是啊，是啊。这个，臣妾万岁，求和也罢，持真也罢，只是杨家世代忠良，八方之存宗保，如今魏国身亡，万岁纵然要和，也该到天不养父祭上一祭，一来昭宣万岁许忠之德，二来也让太君知晓万岁求和之苦，免得做忠良的寒心呐。不错，靠天官赐话，将帝倒也有理。老太君素以大局为重，自能体谅朝廷的苦心呐。儿亲随故陪祭。内侍有拜驾天伯父。拜驾天伯父啊。遵旨。可恨心下心病犯禁，宗保元帅卷去沙场，朝廷失此栋梁，孤心实为痛恶道。为国尽忠，虽死犹荣，只是三官危在旦夕，不知万岁何日发兵以救我
燃眉。燃眉之急，时不可缓，古有矣。哦，大不知万岁，命那加持兵何人挂帅？这是啊，故虽有一持兵，怎奈朝中无将，故而谋。哦，老臣明白了。啊，万岁，朝中有何危难之事，只要万岁做之，老臣无不遵从。太君此话当真？言有虚谎。若得如此，孤心安矣。是啊是啊，我就知道老太君是顾全大局的呀。啊，老太君，如此时来你也愿意与西夏求和吗？哦，怎么要与西夏求和？是啊，万岁今日前来，亦非调兵遣将，而非商议赤诚，只因宗保勋国，朝野震动，如今则势浩大，纵然再战也是必败无疑，因此万岁听从了一家大臣的高见，有意暂让一步与西夏求和。寇大人，这是你的旨意？啊，不不不，这是王大人的高见呐。啊，老太君，你总要以大局为重啊。啊，万岁，此乃误国之道，万万使不得。太君呐。啊，寇天官，你怎么煽起火来了？实话实说呀，求和西夏非本愿，怎乃是宣将求帅，难难难呐！大人，这什么无有两相劝？这什么求帅难上难还？得吃皮先丧胆。挂帅持阵之礼啊，老太君，你不要意气用事啊！王大人，何言意气用事？太君老当益壮，可以挂得帅印。老太君呐、啊，挂不得帅印，挂得的，挂不得，挂得的。哎呀，挂不得，挂不得，挂不得！啊，万岁，太君挂得挂不得？太君嘛，挂不得，挂不得。挂得，挂得。王大人，日何？好，好，好。就算老太君挂得帅印，只是缺少能征惯战的先锋。难道叫他老人家亲自冲锋陷阵不成吗？大人。太君有先锋啊，有先锋。哎呀，先在哪里？自然有。哎呀，先在哪里呀？自然有啊。
身后。些什么？方才大人说，杨门女将都擅长，画门倒也不错。哎呀，可惜呀，可惜，这都是30年前的事儿了。日今呢？日今呐、啊，只怕与我一样，老迈无用了。啊，王大人，你方才讲些什么？我不曾听见，你再高声些。我说他们呢都老迈无用了。啊，老迈无用了。对，杨门众女将来迎。参见万岁。平身平身。这一门女将12钗群，两军阵前，岂不被西夏吃笑啊？呆，休道杨家无有儿男，俺杨文广。万岁不怪啊，万岁不怪吧？国王不怪。哎，万岁不怪，文广有话就讲，讲来呀。万岁，俺杨家要帅有帅，要将有将，
臣旨已到，容俺杀敌报倭国，急救散官。这，哎呀，老夫人、少夫人，我的众位夫人呐、啊！军国大事非同儿戏，挂帅之阵不是空谈。与杨元帅报仇之交，这朝廷的安危是大呀！怎么讲？与杨元帅报仇之交，这朝廷的安危是大呀！哼哼！王大人，你好销量哦，杨家业。我看我三代男儿伤亡尽，但留我宗
岁事关国家安危，万岁要谨慎呐、啊，谨慎呐、啊！王大人，你敢误国不臣啊？老太君，你此番之真，若不百御膝下，下官情愿则去折钉误杀。从今以后，子孙三世永不日朝为官。哼，我杨家只知忠心报国，哪有无杀可责？九卿万岁，当机立呀断！太君呐、啊，我不求活就发兵啊！万岁，你险些误了我的大事情呐、是朕，老朽也要催呀、啊、粮草，军前天用，怎敢劳动大人啊？王大人，你我一同前去了我推辞的老马。好好好，太君呐、啊，凯旋里母亲自接你呀，犯挂帅吃阵非比寻常，众家儿媳各自准备，明日发兵。遵命。哎，太祖母，还有我呢。姨母，斩唱教奉非比寻常，万光年幼，留在家中为事。太君，文广虽然年幼，若论本领，不让桂英，就带他去吧。太祖母，宋儿虽然年幼，武艺精通，我定要杀敌报亡国。太君，尔等不必争论，明日教场之上，文广与你母比武较量，老身自有安排。
小唱分裂桃花马，杨门女将情意昂扬。今日教场发兵，比武之后即可吃阵，七娘传桂英文广上马。元帅有令，桂英文广上马。
不输，孩儿就不能杀敌报国了。您高抬抬手，孩儿我就过去了。呵呵，妈呀，孩儿我哪儿打得过您呐？
此福老太君亲了。西夏王亲了。老太君呢，看你年过百岁，何必身到贤地，听古相劝，献出三观，免动干戈。哼，无故心病犯禁，还敢口吃狂言，速速马前归顺，饶而不我死。哎呀！可笑宋朝无人，派来这些女流之辈前来送死，叫我为孤好笑啊！哈哈哈哈哈！西夏作词，休发狂言，待俺取而守之。活人答话，元荣之子，你少爷杨文广。黄口如子，活足道才，我儿天人在素琴问狂啊，得力。七娘与我亲走，得力。Thank you.
旁门孤寡，一孤而亲，不想被他杀得落花流水，逃回飞龙山老营。哎！啊，大王不必烦恼，想那杨家一门孤寡，如今只剩下一个男子，就是那杨文广。不日略施小计，怕他回来。有何妙计？我军有心扩守，那宋兵无量可计，他们力在速战，我军就偏不与他交战，好他一月两月比山急躁，那是再用计谋。啊，大王，举线放手，边战高悬葫芦谷，杨文广，哎呀，这，哈哈哈哈哈哈！真乃社稷之臣，我儿天令，嗨，命你带领3000人马埋伏葫芦谷口，不得有误。得令，二郎担。坚守老营，不准迟战，为令臣战。Thank you.
之言，莫非马童张彪伤势痊愈了？真是啊，太君，如今国内情势一明，而愿亲戚探故与天谢，细细之去甚恭谨。叙方则宾，受古我口。太君膝下差官求见。哦，禀明虚实，永记官，吩咐审账。是，审账。差官进见。差官进见。天伯府老太君请了。到此何事？今有我家大太子王祥要与你家文广在葫芦谷前比武较量，这男来就出战，女来不交锋，敢来是君子，不来速退兵。哎，去你娘的！哎呦，thank you.
牵过了卧龙马，再快震撼来也。众烈阳门一墨传，前赴后继探绝山。
山峻岭，战到南巡。齐过了。啊！就会欢风去巡猎，一夜辛劳未晞，四面八方在查之际，羽翼老张才要归来，经他指引，方能寻得栈道。老张今在哪里？是他引到深山古洞，到处施家。当瑞在此相遇，今瑞获得重逢，大家分头寻访，再做道理。遵命。别跑！
上表，你前去看来，这一老丈可是元帅引路之人。遵命。好像是他。他可是哑口无言，耳朵有点背，可不哑呀。哈哈，你这老头竟敢装哑巴。杨元帅的夫人到了。哦，夫人，老丈，休怪我贪不吃，你是打破天门。杨元帅呢？元帅，他不老丈和谈他中则见，为我宣誓恨。
人之泪里。下了汗马功劳老汉我拼得您来急大秦夫人你几夫之在用汗绝压林我也要表一表报国龙一
好啊！王大人，哎，哦哦哦哦。